感觉今天现在这个状况，就感觉好像我们要去开幕仪式，有没有？对，就然后下去就是会有一大堆记者媒体，然后有一个红色的那个，然后有金剪刀，对对对对，戴个白手套，然后剪很盛大的开幕。帅帅们，你们要第一次遇见你们的店了耶，有什么想象？你们就是这个店，应该你们有70-80%已经帮我们先 setting 好了吧？我觉得不可能，不可能，因为我们坐这么豪华的车，对，一定是那个大反差。假如你是内要妄想症，我们总不可能去，哇塞，已经是一个轻松的之类的三层楼的豪华店面吧？康哥，如果你这间营业中这个店，你希望它是什么店？我希望是海边的餐厅，热炒之类的、啊。你觉得热炒店？我刚想的是按摩店。因为他叫我把指甲啊修干净、啊，因为北边空气湿，所以关节炎什么的。这样问好了，那喜欢想象想要的都已经讲了，那最不想开什么店？按摩店啊，这就看。对，已经有分歧了。那个按摩店一定，如果我要开按摩店的话，我要开那种粤式小吃店。你说是色情的吗？还是粤式小吃店？就听起来有吃店。槟榔摊后面的卡拉 OK。对，练歌场，练歌场，练歌场。康哥有最不想开的店吗？我最不想开的店，对啊，很累的店我都不想开。到底哪一间店是轻松的？有啊，婷婷的店，不累不累。这是一个梗，你就是这样得奖的，对不对？你不要再提了，对。会不会这一趟旅程其实是这一段路是给我们灵感而已？对，因为你看我们一直在丢 idea， 对，开回内湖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正式讨论要开什么店的这样。还没到金山市区了吗？还是我们去金山挖矿、挖金、把金挖死的矿场？对，不要跟我说真的是要来开民宿哦。这里谁来住？我们啊，我们自己住，我们四个人住，不会要造船吧？造船吗？太难了吧？不是一只。消消不是那个造船，还是我们只是想要把公厕翻新，而且全省公厕，哇塞，太厉害了！到底要干嘛、啊？到底要干嘛啦？到底要干嘛啦？不要停下来啦！有点想要俩工了，我会先领钱。